脚步，你输了总会哭，时间留不住脸上的泥土，破旧运动裤走过了多少路。一个角给它折好，系在脖子后边。系好之后呢，咱们把另一边下边垂的地方给它旋转过来，然后在这边随便找一个地方，根据腰的粗细来给它系扣打结。这也是一款适合拍照或者游玩时候的穿法哟，也很漂亮吧。一款韩版内打底180/70的哟，记住，然后给它系在脖子后边固定好，头发打开，拿到前边穿个小吊带，在海边这样穿好漂亮，后面的吊坠也好漂亮哟，前边也一样的。